我赶快讲一下，我们把它处理掉，这样这个部分啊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讲 Inkscape 最后几个重点项目啊，基本上最后几个重点项目你要理解的啦啊，我也没有办法详细教，那个就是所谓的特效啊，特效跟滤镜，特效跟滤镜你也清楚，就是人家做好的某些东西啊，但你要知道，任何软体都有一个类似这样子的东西，知道怎么操作，然后再看人家 video 教学的时候，注意人家用了什么。用了什么什么滤镜啊，这样就可以处理，就会这样子。那第二个是特效，其实特效是 Inkscape 比较厉害的地方。滤镜，你能这个地方看到的 GIMP 啦、Photoshop 大致也有这个东西啊。这个其实理论上你这边学会的，你到 GIMP 或到 Photoshop 很多很多滤镜的使用你也会了啊，差不多就是那个概念啊。然后再过来是特效，我今天会让你理解滤镜跟特效的两个基本的。那是什么东西啦啊？这样子你好歹知道那是什么东西，就会是这样子哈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路径，路径有一个路径特效，有没有啊？这个路径特效这里你把它选起来，它就会跑出来了。这个地方叫路径特效啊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画一个，这个矩形，好不好？就 OK 了啊。OK 哈。然后再过来，我们要画一个路径特效，什么意思呢？各位，你想要把矩形变成一个波浪状，你要怎么处理？你几乎没办法处理，你只好用那个什么去了。基本的概念呢，你可能要用这个东西用画的，一个画啊，把它转成，比方说这个路径，你现在把它转成，我们讲过了哈，这个叫物件嘛哈，物件本来是物件，现在把它转成路径，一个一个条，一个画，画成个曲线形，把它搞死你啊！所以 Inkscape 给我们很多。所谓的特效帮助我们达成这个功能，那当然特效你就得学了啊，你就得学，就会是这样子。如果你想学的好的话，那我们假设啊，这里啊，我们假设来画线条，我想画一个这样子弯弯曲曲的线条，这个线条好丑。来，先把那个，这个你应该都看得懂了哈，黑色的边框颜色跟它换掉 ，Shift 换成黄色好了啊。然后呢，跟它加大一点，让你知道这样子。我们现在画线条。填充板画成零哦，这边有个线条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线条出来了，太丑了啊！这个哇，上次有教过，可是没有教得很仔细哈。你看，我们要画这种线条，这边是可以调整的啊。这个叫平滑度，顺便讲一下，平滑度我们可以把它讲成35。你看，我们一旦变成平滑度35之后呢，画出来的东西就非常不一样了。上我这一堂课，把基本概念感觉一下啦。其实每一个细节我都教过了啊，在我的 video 都找得到，网络上教学满坑满谷啊。但是你先把整体的概念掌握好，那我们先来一个物，有没有？这个好像比较棒一点了。那假设我把这个方形要把它变成这样子怎么办啊？要把它变成这样怎么办？当然有一些操作的细节。那首先呢，第一个我会这样子哈，这个是我们要的曲线，所以我们先把它什么编辑，你要把它复制起来啊。大部分的观念都是类似，那个逻辑性也很强。这是一个我要变形的。曲线呢，当这种基准啊，我以这个基准来弯曲它，我以这个为基准来弯曲它，所以呢，我先把它复制起来，好啦，那现在是这个是我要动作的，对不对啊？我先把这个基准复制起来，你看它逻辑性是很强的，我把这个基准复制起来了，我现在挑到我要变化的这个东东加，你就会看到滤镜有这么多满坑满谷啊，教我几乎每个都教过了啊。使用怎么使用没关系，慢慢看。我们教一个我自己很喜欢看的，叫 Bend 啊，弯曲它有没有？弯曲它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怎么弯曲呢？有好几种选项啊。我们基本上就我们刚才教的就是这一个啊，这一个啊，这一个啊，连接到剪贴布上的路径。刚才我们是把上面这个把它复制的，复制就是在剪贴布啊。然后呢，连接它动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把刚才的这个东西扭曲成以那个黄色为概念的这个部分，那就是这样对了，一条线我们就可以扭曲，很棒吧啊、哦？就所谓特效的概念跟原理，不外乎是这样子。那操作差不多是那个概念，我已经讲过了，所以现在呢，你就可以拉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拉出来，它就会动上去了哈。你把这个。你现在因为这是特效嘛，电脑帮你算出来的啊，所以呢，你再把它用什么滤镜，不是在那个路径，再把它什么物件转成路径，你一转完，
它就独立出来了，懂吗？因为刚才还在电脑计算的过程嘛，哦，所以你要记得把电脑计算完的东西，再把它多做这个动作啊，这三个动作，再把它转成路径，这样子就出来了啊。这个就是独立是独立它的，最后是最后它的啊。你看有没有？理论上你要自己画的话，你要这样画呢，你要画死哦，你根本也不会画啊，画不出来啊，这样子就很好了。那我们再踹一遍哦，这一次就更厉害的啦。比方说，我们这次拉一个这样子的形状出来，哎呦，要死人了！真的拉得出来吗？我试看看呐、啊。好，来，先把它放大。然后我们之前讲过了哈，我们之前讲过了这个东西呢，这个啊，你按一下这边啊，然后再按一下这个节点的作用，不是节点的作用，看一下，按节点的作用，再按一下这一个，它就跑出来了啊。这里有很多。这里有很多可以操作的哈，比方说这个要变少的，我们这样把它变少一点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发散度啊，发散度，这个叫发散度啊，好，就是这样子吧。然后这个地方你也可以拉一下，我不要这么多啊。假设我要拉一个，我要把一个刚才这样子啊，来再继续啊哈，我们把那个先把那颜色变。曲线先把它拉出来，曲线是为了让你理解而已的哈，没什么特别的作用哦。有一个这样子的曲线，我现在呢，一样老样子。假设我要画一个面积啊、哦，是这样子的面积，我要画一个面积，对啊、哦，比方说我要画一个面积，好，我希望这个面积呢能够卷成这样子，对，叫 bend 卷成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特效有很多类似的概念，那我怎么把它卷成呢？老样子啊、哦，我们回到我们最基本。路径操作的一个基本操作模式啊，来你看着哦啊，首先这是我们要弯曲的基底啊，以它为一个标准来弯曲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复制起来啊，逻辑都一样啊 ，Inkscape 逻辑都一样，其实大部分的软体这个逻辑都一样，把逻辑搞懂了，你其实转换软体非常快，这是可以理解的嘛啊，我们先把它什么复制起来，有没有复制起来？告诉电脑，我先复制，复制其实就在暂存区啦啊，复制其实是在暂存区。我把它复制起来要当标准，这个是我要操作的东东，这个是我要操作的东东，对啊，点它，我要操作它，对不对？然后加上什么？加上这么多功能当中的，我要给它变的曲线，你一按就跑出来了哦。这么多功能没关系哈、哦，这你愿意去学的话，我都教过了啊。但这个是我们最常用的，你这里画成怎么样？你看这个，你看这最后这一个。贴到剪贴布上的路径，剪贴布其实就是指复制啊，贴到复制的路径，你在这个地方复制对不对啊？好，那贴上，哦，所以你就做出了一个这样子的圆，你不要以为很简单哈，画死你，你根本也画不出来，真的、哦、没有骗你啊。然后在最上第三个步骤路径，这个是电脑帮你折出来的，还在电脑的计算当中，你把它转成路径。就解除电脑的控制了啊，变成一个你新出来的东西，我们就透过所谓特效的这样子的方式，达到理论上我们要自己画出来实在是很难哈、啊，因为这是电脑算的才能够那么漂亮。那我们说规律其实是 Inkscape 啊，创造规律，像这种规律就很强啊，那圆啊、弧度啊，电脑算出来就很好看啊，创造规律，所以善用这个东西啊，你再点一下，再按就又可以重新开始。你看有这么多哦，每个都很好玩哦，真的都很好玩。我大概或多或少都有教过的哈，或者说在其他的我的 video 里面或多或少用到，那没关系。我们今天先把特效的概念，第一个先画出你要的基准啊、哦，有个基准复制，然后再过来找到你要被变化的东西，然后把它推到这边来啊。我们的逻辑就这样，把它推上来啊，最右边这个推上来，然后最后再把它转成，推上来是电脑算出来而已啊，再把它转成路径就出来了。那这个东西就变成标准的东西，你可以就可以虚拟，比方说我要换颜色，有没有啊？那我的边框要换成红色，就是基本上已经是我们标准的操作了，因为它已经是一个物件了啊，就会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讲到。这个部分啊，这个地方是整个 Inkscape 里面呢最重要的那个什么特效的变化。我们这一堂课讲的很粗浅了啊，核心是让你大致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还有一些
基本的操作步骤，那这个操作步骤都不是 Inkscape 有，所有的图像软体大概都会碰到的，大概都会碰到的图像处理概念跟操作的技法，我都教了啊，很非常只是 Inkscape 在用的，我其实教的少，我透过它把图像处理的概念教完哦，你在学 GIMP、学 Photoshop、学 Premiere 或者学我教的 Shortcut 都用得到这些观念跟技法啊，那就是先这样讲，你就多看看，多学学，对你以后数位图像处理基本概念的建立跟把握就会非常有帮助。好，那我们先。